归园田之其一。陶渊明，魏晋。少无世俗韵，性本爱丘山。误入尘网中，一去三十年。金鸟恋旧林，池鱼思故渊。开荒南野际，守拙归园田。方宅十余亩，草屋八九间。榆柳荫后檐，桃李罗堂前。爱爱远人村，依依墟里烟。狗吠深巷中，鸡鸣桑树颠。户庭无尘杂，虚室有余闲。酒在樊笼里，赋得反自然。